世界万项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平仁。这2天你一定真欢喜，你欢喜啥物？台湾的野球冠军真欢喜。人讲欢喜一天就可以，佮讲运动是比整体来比长期。台湾就爱不惜照起工来做起。今仔日4位专家，咱好好来讨论。来，首先紹介現場的來賓，頭一位是美國職棒大聯盟前球探張勝鴻。主持人好，大家好。那麼第二位，台灣頭一位女性 A 級的這個教練，那麼嘛是江坤宇的啟明教練范媛媛。大家好，我是范教練。那麼第三位是前體育台主播陳鳳儀。主持人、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主播陳鳳儀。那麼第4位在線頂的是運動專欄作家吳國洲，國洲。各位觀眾大家好，平年你好。那麼繼續呢，咱隨時來看，在下晡台灣隊得到冠軍有夠公平，所以總統府跟文化總會就比較着迎接奧運英雄的模式，舉辦着棒球英雄台灣上勇大遊行。今日下晡對28公園到附近來起行。那麼行到總統府參加英雄派對，那麼有民眾透早6點半就去到遊行的路線來佔位，希望會當家己的目睭親目看到家己支持的球員。世界12強棒球賽，咱台灣隊得到冠軍，也啦文化總會即擺咧，也要舉辦這個英雄大遊行來慶祝。伫咧遊行現場咧，文化總會也會分這個 Team 台灣的旗啊，頂頭這個野球，也個有球員的導遊和民眾伫咧遊行的時陣來，會使來壓這個旗啊。也啦，伫咧車路對面的早時6點就已經開始有民眾到場來佔位。我差不多早起6點半，因為昨暗時因為上班嘛，上班的話就袂使去機場甲因接機，就想講今仔日就較早來，較頭前的小等節因來的時陣就會使甲因加油安尼啊。天台灣，天台灣，好高興啊！我今摕無天台灣的旗啊，還佫今叫人說，還今去擺咧後壁看袂到。透早就來佔位，閣有人椅頭啊也準備好勢，就是希望通佔到上好的位，近距離看到家己支持的球員。今仔開始這塊應援物品也攏穿好勢。就在北豐啊！其實我想看郭俊麟，可是他沒回來啊。棒球英雄台灣上勇大遊行，下晡3點20為28公園邊的公園路出發，終點到總統府。總統大清體會接見台灣棒球代表團。文化總會為8、6中晝知影台灣隊通晉級金牌戰開始，用不到72點鐘的時間，甲遊行準備好勢。拜6的時陣，確定講這個美國贏嘛，咱有機會會使拍這個金牌戰嘛。伫個72點鐘內面吼，來規劃這個大遊行，還有這個總統的這個接見甲英雄派對。遊行路線的中慶南路車路兩邊透早就有擺路閘，而且有黃線，因為這寡所在閣有中職6隊的啦啦隊應援團，會帶民眾唱台灣上勇，也有雷聲團藝劇團會攏個歡迎遊行的隊伍，做伙支持台灣代表隊。記者講李玉凱台北報道。首先呢，咱要連線在線頂吼，國洲兄吼，其實是即擺決賽時陣佇東京，吼去看這個決賽整個過程吼。要先請就國洲兄吼，你來描寫一下，迄陣時你的心情。你敢當初時敢有預測講，咱台灣應該有這個取得冠軍的這個資格，敢有安尼想？當然是有啦，所以阮已經準備好啊啦吼。至少啦吼，至少的我都看到季軍嘛，上好是看到冠軍啊。所以阮特別甲時間攏巧好開啊啦，所以迄天英暗吼，英暗阮就因為前一天就知影嘛，前一天就知影講咱有法度拍冠軍戰啊，所以阮攏佇遐啦。當然迄天吼非常的感動，因為吼現場有遮濟台灣人，毋若現場。場外閣有足濟台灣人，因想要入來，無法度入來，攏佇外口想盡任何辦法，就講看佮摕票無？是。但是在咱這整個賽事開始的時陣，你安怎評估講咱台灣隊
比赛结果会安怎，表现安怎？你敢有安才看好着？你要坦白讲我相哦。信吼，相信应该无人看好啦吼，因为即届第三届12强是上硬斗的一届，因为第一届是12队分2组，初4队入去复赛，第二届12队分3组，拢总有6队入去复赛，即届敢若有4队有法度入去复赛，所以大家认为应该机会真少啦，而且讲咱即届的阵容普遍伫大家拢较无法看好，所以这必须爱讲赛前无人有法度预测讲最后有法度拍入去决赛，甚至于冠军赛啦。这是我相信，应该无人有法度先预测的。因为我知影你也平常时也咧看数字、看数据，就知影你感觉咱即队咱台湾队即队现主席的组成，你感觉在数字看起来，有应该符合这种表现吗？我相信讲即种第一期的即个国际赛事啦即种锦标赛，加一般讲职业棒球迄几年长落的季赛迄是意义是无共的啦。我个人的看法是讲安尼啊，即届非常难得会使讲就是讲自组、人组、天组啦自组的部分，就是咱即届我感觉功劳上大应该是即个教练团搁做情报收集的人员，咱情报工课实在是做了最好的。教练团即届咱都要真钦佩，因为咱古早咱看咱的咱即个国际赛咱即个国家队的总教练电啊带一堆人去结果要用的拢较用就是迄几个啦。即届咱带28个，大家都用了有着，投手设定好该换就换，代打该代打就代打。这是自组的部分啊。人组的部分就是讲恁即个运气我都袂歹。咱入去到即个4强，其他的3队拢是1胜2负啦。就是算讲，即个美国帮咱拍败即个委内瑞拉，咱较有法度入去到即个冠军赛。咱冠军赛其实咱的赛程安排了嘛真好，有2天拢是12点的。12点拍完，搁休一个真久的，较拍阴暗的，拍阴暗的了，搁休24小时，较来拍阴暗的。所以我讲就是因为这自组、人组、天组啦天佑台湾，所以咱较有法度咱应该是讲过3关啦，斩六将啦，因为咱这3关嘛，就是预赛、4强、冠军赛，斩六将就是拢总法，咱有拍败6支球队。是。国舅我留一个问题，互你去想，但是同款我要问在场3位，再需要坐转来，互你来回答。你在线顶小等者，刷来我要请教到咱这个钟先生他昨咱也讲台湾队其实一开始大家无法看好，那么慢慢大家看这无得到有希望你是当时看到讲，这个看起来有希望，这头一年。那么有人讲讲这摆上少年，才25岁出头啊尔，是其他国队内面上少年的，就因为上少年，所以无过去迄种先败啦，有些伦理啊，大家打成一团，大家真和气，队长也会当带，所以每一个个拢健将，敢有是这种文化？来，钟先。第一点对当时开始看好咱会摕冠军，讲真，我到即摆佫唔相信呢。更加我唔相信的。因为就像你讲的啦咱这队足少年，足少年的选手去到这款大场面，通常拢会插手啦，加减啊。甚至有人讲，我感觉伊讲的真有道理。用这款大比赛，你若有法度发挥6成的实力，就足够啊。6成但是我感觉这届选手是拢有食好当药来款你100分100嘞对啊，拢发挥了真好啊。除了咱的情报做好，教练团的调度好以外，就是讲伊去人希望伊做啥物工作，拢做了真好啊。投手大家咧肯拢会入，较早敢若1点就真无可能啊，一定有1、2个表现袂出来嘛。但是这届
足焦呢。嘿，我感觉所以我到即马也唔相信啦。所以那钟先生，照恁咧看野球的这个经验来看，会当在这国际大赛当中安尼表现，咱只是安尼轻轻啊讲啊，这个大将之风啊尔，还是讲无，这就是平常时因有咧训练，甲手压出来，甲手压出来，还是讲无，咱即摆新一代这球员就是打头较在。我感觉，其实我一直想要探讨吼，因即届伫即个心理上为什么会这么在？素质较杂。对，除了讲因本身的个性，这应该有关系啊。你像迄个林玉明，伊迄去年就是要甲你输赢迄款气口啊。你看了会惊嘿，我感觉这真好。车几领的安尼。伊半家专家是毋知啦，吼，伊三千的，但是迄个气魄介好啊。吼啊，是毋是讲咱伫这方面有哪有啥物专家咧甲因帮助，互因即届会当发挥啊遮尔好安尼？哎，黄教练，你的看法咧？哦，这一次的组成里面刚好是我之前带 U12的小孩有3位，今天才在分享，江坤宇、戴培峰、跟那个郑颂恩。那12年前我是带他们出去比赛的那一次的教练。那其实，在那个年代开始，其实已经开始有在讲说要科学棒球、数据棒球这些事情，可是其实给进来的资源并不多。等到他们升上高中之后，我知道各队现在开始会去请个别的体能训练师，甚至心理的这一些去帮他们。所以这次他们进到球队之后，其实你去看他们的后勤部队非常的大，然后连教练团也是各司其职，不是只有个投手教练，还有牛棚教练。投手教练除了准备，牛棚教练要帮选手稳定心情。你待会出去投第几局，什么时候、什么时间，每一个看场他都要讲得很明确。选手只要专注在这边，不用这边担心说我带上去怎么办？我觉得那个光是这样子这种细节的稳定就差很多。那还有一个我刚刚说的，就是因为大家拢病少年，所以无迄个学长啦，嘛无迄种像是较明星球员，拢是用医，我这个医疗较深的，我就坐喺遮，敢有这种现象伫？我只能说今年的教练团功不可没。今年这一批的教练团跟选手，你去看跟以前那种打在一起那种感觉，像朋友的感觉。那个彭正明还把人家每个人都抱起来，他们光是这样在带球员，会比较不像我们以前好像教练是威严不可攀。我觉得是新世代给了很多的想法，让这些教练在带选手以后有一些不同的尝试。那选手当然也有啊，因为台湾我觉得也跟我们自己的民主气氛有关了。我们不会只有一种方式在训练，我们自己的选手也在找各式各样对我们自己好的，所以我觉得那是种种加起来的累积。对，洪宇你安怎看呢？其实我感觉这届咱台湾队整个的气氛真好。这个气氛来讲，头我感觉两位教练讲的讲，咱这个气氛甲以早甲讲这教练就高高在上，就袂当甲挑战的，这球员就听教练讲，叫伊做啥就做啥。我感觉这届的这个台湾队看起来，第一少年，第二有活力，就是讲这大家可能因为讲年纪拢无大吼，大家敢若朋友共款的，所以讲就袂有感觉讲压力足大的感觉。其实我感觉我特别爱讲吼，我感觉记一个咱的队长陈杰宪。其实伊这个人，我感觉讲，当伊即马足穿的，大家拢感觉讲，哇，陈杰宪人缘投甲高拍球吼，安怎都安怎。但是我感觉讲，其实吼，你也是为以前到即马看陈杰宪的表现。因为感觉讲，这个人伫拍球的时阵，其实伊定定拢是面拢笑笑，拢有笑容的对话啦。其实看即届陈杰宪伫个这个金牌这个冠军赛的比赛时阵，伊是讲home run无唔对，但是伊有一个打势是去互三振的。大家去会使有法度会去看，讲伊去互三振了后，伊其实是规个人笑笑讲说，哎呀，这球啦无想到啦。你会感觉讲队长，互你有这个感觉，即做队长一个 leader 的，互你感觉讲，对嘛，这球无拍到，这个我安打无拍出去，无拍 home run， 但是毋是啥物大代志嘛，毋是讲这个世界特别复杂还是安怎？所以我感觉有一个人，一个算讲是嘛袂使讲真老，但是讲年纪较先辈的人啊，互你有这个感觉，讲其实输赢加是比赛一部分，咱大家伫个这比赛的过程当中，会当讲提出咱上好的实力。
啊，结果安怎？咱大家做伙来担。安尼我感觉对于这个少年的球员，还是讲其他球员来讲，就是感觉讲，这压力就无大嘛。咱呢，大家做伙拍拼，无遐严重啊。是，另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咱即摆有真济日本人啊，感觉讲，这是安怎？我哪会突然间输赢？我明明我这预赛的时阵赢你啊，半决赛的时阵我也赢你啊，现在我会去输你。你感觉有人讲是像咱咧开讲就是讲，可能是较轻敌。你感觉日本人敢有会轻敌？我感觉可能我未讲甲讲轻敌去啦，但是我感觉讲吼，咱这个郑浩居总教练吼，伊伫个这个记者会讲着。这场咱台湾赢，这个金牌代表讲咱甲日本的这个愈来愈近啊，实力愈来愈近啊，无代表讲咱已经超过日本啊啦。所以我一直感觉讲，其实吼，咱台湾队甲日本拍，可能实力日本可能是赢咱一输啊，但是咱可能要拍5场，咱要赢1场至2场，这毋是无可能的代志啊。所以我感觉这对台湾来讲真重要嘛。即真侪咱的这个球迷也是观众朋友，看即届的台湾队。上大的感觉就是讲，以前咱台湾队较拄着日本、拄着韩国，莫讲赢输啊，看起来就较讲心内无啥自信。但即摆就算讲咱输日本2摆，但是迄2场的比赛、迄2场输的，拢互人感觉讲，要赢嘛是有感觉，这几个一个小细节，咱可能跟螺丝锁较暗的有机会啊。所以我感觉这是即届的台湾队互，因为啊，所以洪毅，我会当甲整理你的话，你的意思就是讲，咱的实力。虽然是1摆的这个锦标赛啊，但是咱会当证明某种程度啦，做一个标志，讲咱的实力已经有提升。有提升啊！咱即摆方向，应该是对的啦。当然你这个黄金爱去行偌久，这可能唔知啦，爱继续看。但是我感觉即摆咱这个国家队也要找球员，还是讲这教练团要安怎甲组成，这个方向应该是对的啦。是，咱即摆吼，赖总统。来接见开始讲话，咱来现场看卖。感谢你们将台湾推上世界第一，你们都是台湾之光。也因为有你们，国际社会会看见台湾，知道台湾不是只有半导体，台湾还有棒球。同时，我要非常肯定大家，感谢你们将士用命，从台北大巨蛋的分组预赛，到东京大巨蛋的超级巡回赛，每一场场精彩，每一个防守、投球、打击，处处都看到你们的美技，尤其是在最后一场冠亚军赛的时候。感谢杰宪，感谢家政，2支全垒打，让我们得到4分。也感谢大家的努力，我们完封日本，创下历史纪录。这场胜利阻止了日本的27连胜，继续往前走。同时呢，也打破了日本国家队连续5000多个日子没有被完封，但更难得的是，我们赢得胜利之后啊，在曾总教练的带领之下，我们球队围着投手球，脱下我们的帽子，跟观众表示感谢。跟其他咱即摆现场看到赖总统，其实伊每一场拢有看吼，嘛讲得真详细，看起来就知影有咧认真咧看啦吼。现场看也是大家是真心重。我讲咱台湾毋那是即个半导体啊尔，佫有啦棒球啦。讲到这吼，是毋是会伤叮当？我毋知就是小等互4位来发挥啊。所以我要连线来线顶咱的郭秋英，郭秋吼。头一个问题，我要先请教你吼，讲台湾吼，野球做一个国球安尼，敢会伤叮当？因为咱一个小国，运动即个棒球的人口嘛无讲啊介侪，要做一个国球，你感觉即个讲法是正确的吗？是适当的吗？
还是爱安怎想？其实有人讲吼，台湾的国球其实毋是棒球啦，是赢球啦。有赢球才会变国球啦。哎，这有影。无赢，所以吼，我感觉讲，其实足侪人讲法这也有道理啦吼。啊，你讲啥那棒球对台湾的意义无共啦吼？迄个全部的球类运动内底，有法度代表台湾。譬如讲，哦，你摕到棒球，你就会联想到古巴，你就会联想到美国，联想到日本。啊，咱台湾嘛是共款，台湾同有代表性的运动，哦，一定是棒球的，哦，毋是其他的球类。特别是讲即个，咱讲即个60年代吼，60年代，咱即个外交等着困境啦吼，嘛是靠咱这囡仔吼，去即个威廉斯波特吼，摕到一寡国际赛冠军吼，去提升咱个人的士气啦。哦，咱每一件伫国际比赛有法度摕到好的表现，哇，咱的精神就来啊。咱士气就来啊！哦，尤其我感觉即届吼，我相信应该足侪人拢会知啦。即届会使讲咱伫世界性的比赛吼，大人世界性的比赛第一件摕到冠军。哦，咱过去吼，咱过去也讲伫职业化进程吼，咱上好的成绩是讲世界杯1984世界杯咱捌摕过第2名，吼，迄件是古巴，吼啊198咱过来就是1992吼，咱即个奥林匹克。伫迄个巴塞隆纳，咱有摕到银牌。但即两件迄阵拢业余的，迄阵拢无职业球队参加。啊，你若讲有职业球队参赛，咱上好的成绩吼，就是2001伫台湾举办的即个世界杯，咱第3名。所以即届是非常的难得啦。哦，咱第一届摕到世界第1名。顾长吼，因为一开始咱必须要有观众朋友所了解者。咱即摆所参加的这个比赛，甲明年开始要准备的这个经典赛，吼，啊个会场杯，即个所谓的这个3大杯，吼，这个物件，这个重量啊，倒一个较重，倒一个较轻啊，会当安尼分吗？当然啦吼，咱讲即个含金量啦吼，讲即个还是讲在明星球员的程度同好的，当然是经典赛啦。哦，因为经典赛，这主要大部分拢全部是，甚至于拢讲大联盟，咱以即个日本队为例就好啊。啊，经典赛吼，像奥塔尼即个大谷翔平，伊绝对会参加。哦，啊，即个山本吼，即个亚马莫托，伊嘛会参加。甚至于讲，咱旧年咱有看到即个达比修，伊嘛有参加，所以伊是第1级的。哦，啊，你若讲第2级，就是讲即个。奥林匹克也是讲咱即个12强啦吼，其实这见仁见智啦。有个人讲奥林匹克吼，伊的重要性比12强较悬，但是咱来知哦，有个国家伊这奥林匹克伊是未必然是职业球队、职业球员伊会参加哦，所以是无共的吼。啊，另外就是讲咱即个亚运啦吼，因为亚运韩国队伊有兵役的问题，所以伊拢会派出。同阵容同坚强的这个职业球员是啊，刷来吼，啊，佫一个问题，他早咱有讨论到，咱即摆他早黄教练也讲差不多10几档进前就开始台湾要引进所谓的这个科学训练啊，相信运动科学啊，这项代志，你会观察咱的台湾队哦，在即摆也好，还是讲其实已经启动到。在即卖即个职业棒球，咱台湾职业棒球，大家拢安尼创啊，这不足为怪，是安尼吗？还是讲啊，恁这种一日球迷，人早就安尼创啊？你安怎讲？无影，咱台湾吼，即届会有法度较好的成绩吼，我是一直认为，我相信这是科学化训练的结果。哦，你看咱的投手也好，打者也好，哦，拢有足大的进步。哦，啊，另外就讲。毋但爱有科学的训练、科学化的训练，咱嘛要有科学的即个收集情报、分析数据的能力。哦，所以咱即个看嘛，你教练团要调度，我当时爱换投手啊。哦，即个投手哦，伊可能用到几局，用到几球，我都爱来换。哦，啊，面对对方的即个投手，哦，伊是较惊正拍，较惊倒拍，较惊什么款类型的打者。这我拢事先我拢有做好工课啊，所以我一直认为即届咱的成绩会做好，就是讲这情报吼，收集人员
甲规个整个教练团吼，因实在是功劳真大啦吼。当然第一线的这是球员啦吼，啊，但是足多人看无的是讲，这个咱讲这个幕后的英雄，我认为是做人。啊，过来吼，我要请教吼，有人讲啊，你这台湾吼，甲上后尾共换投手，吼，突然间换投手，这个头食无，你安怎认为？我认为吼，我个人的看法是讲，这个伫这个国际赛吼，先公布投手，我感意义较无大啦，因为伊毋是扑路，伊毋是职业比赛嘛。我职业比赛，我要先公布投手，我是一直爱向球迷交代。因为有的球迷，伊要买票来看球，伊就是要来看这个明星的。我今仔日要来看王建民投球，你爱先甲我公布啊！哦，啊你也无公布啊！你甲我讲王建民要投，王建民要投球，结果我你来看，毋是王建的啊！我这钱会白开，所以我认为国际赛实在无应该有这规定啦，哦不离个，有这个规定，哦咱实在爱共遵守啦。哦啊，当然高不离三种。咱无法度去遵守的时阵，咱嘛是爱去甲大会沟通一下。哦，到尾啊，就是同尾啊，就是用这个罚金，哦，用这个处罚，哦，你就拿钱就好，啊，就用参赛啊。所以郭州你也认为讲这算做 OK 啦，虽然有淡薄啊讲袂过，但是算做 OK， 嘛毋是讲安尼真弄毒的手段呢。是啦，啊，我相信吼，以日本啦吼，日本因是世界棒球的强国啦，我是感讲，因若讲大人有大量啦，应该嘛莫去甲咱计较这啦。我个人的看法啦。是，啊，我就这个问题来先请教这个蒋先，你认为呢？我认为这是 WBSC 的问题。哦，对啊，因我讲实我属实哦，我看袂起 WBSC 啊。伊外行的嘛，啊，这国际赛。蒋先，你爱先甲观众朋友小解一下，什么叫做 WBSC？ 迄个世界棒垒球总会啦。哦，世界棒垒球总会，而且毋是职业性的，是业余的。伊迄外行的，毋是干那业余尔啦。哦，算做外行的，安怎算做外行的？你也想吼，伊叫你公布投手啦，啊，明仔载美国甲委内瑞拉要去比赛的，这场比赛的结果会去影响到咱的会当去拍冠军赛袂啊？啊，你即摆叫我讲台语，我只好摇啊。啊，可能咱台湾这边摇讲美国会输嘛，就讲啊，无迄个林玉明签明仔载，就公布伊啊。我结果美国赢，因为美国有一个教练介厉害，Mike Scioscia。啊，其实我嘛感觉美国会赢，因为委内瑞拉伊是暗时拍的，突然间再起过来啊。有暗时搁拍中投的拢输啦，都美国甲委内瑞拉。系啊，但是咱迄阵差不多一面倒啊，拢要讲美国会输，因也一定爱拼。所以我感觉拜林玉敏，吼，伊个讲林玉敏这是对，但是这完全是外行啦。我因也要派上肯，我爱看日时一定拍了安怎啊？啊，你这世界棒垒球总会还做这款工课，应该罚钱，因爱纳啊。我是安尼认为。黄教练，你刚刚认为安怎？我觉得整个赛事啊，因为确实他根本不是确定最后是谁进。如果今天是我们确定明天就是谁要打，我当然要先预告你嘛，对吧？这个才叫做公平嘛。可是因为我不确定我会不会进啊，我运动赛事的精神就是竞技，最高竞技，我一定要派最好的选手，叫尊敬你。我怎么可能糊弄你？那明天我们下一场这一场已经是就是一定要消化的赛事了，然后我们下一场才会真正对决。那我觉得其实以日本的心态来说，其实他们也觉得，你用最好的球队来跟我拼，反而是对我的尊敬。所以我觉得没有到这么严重，而且我们也愿意罚钱，我们也觉得说啊，在这个规则上我们有疏失，但是我们愿意看那个总会这边听我们的解释，我们林玉明就只能投一场啊。那我讲解你们也接受，我觉得就没有必要再去吵。啊，而且日本的教练也讲，无安尼，你倒手的换倒手的，对，你袂当倒手的换正手，无我就整个打线我规拢啊换。对。哦，所以教练也认为讲，这应该是可以的。啊，洪毅你认为呢？其实主持人讲打线规个爱换，整个爱换，我感觉嘛合理啊。
比赛本来就是安尼嘛，对啊，你看对方是出什么招，啊，你甲来应对安尼嘛。啊，其实我感觉头拄先摆讲，我感觉真合理啦。这是 WBSC 伊这制度性的问题啦。这其实袂当怪球队，袂怪台湾啊。就算讲今日这个发生的代志，毋是咱台湾队，我嘛感觉讲袂使怪这个国家啦。为什么？因为你其实你制度，你这个摆这赛程的时阵，你应该爱设计讲，互人袂讲，因为讲我看你赢输，我就知影讲我后一场爱会当拍冠军赛，袂当拍冠军赛。譬如讲，也是讲美国对 Venezuela， 甲咱对日本的迄两场比赛摆同个时间拍嘛。安尼就袂讲，我知影啊，我已经知影美国赢，对，我已经先知影，我当然我知影美国赢 Venezuela， 我已经会当拍金牌，我哪有可能上尾一场去甲我的这个 ace 甲撸出来？这是人性嘛，嘛是讲一个咱要拍比赛要拍赢的一个上根本的一个精神嘛。所以我感觉讲这应该是制度性的问题，就讲你 WSC 你要摆比赛的时阵，你就应该要考虑到这点，对无？啊，当然对咱是毋是甲林育民撸出来，当时撸出来，其实咱有真侪的点爱考虑嘛。譬如讲，咱希望讲咱上牛的、上好的选手，伫咧冠军赛的时阵对日本，这第一点。第二点，就算讲我已经甲全世界宣布讲啊，我这个这对日本的第一场比赛，我本来要派林育民，但是我对这个响尾蛇有可能人球团未交代真嘛？我哪有可能讲啊？我因为这少年的选手为着讲这场无重要的比赛，我就讲哦，我互伊连选2天，对啊，还是讲哦，我起来互你牵一粒，哦，象征性，哎呦，假先发，这无意思嘛。其实我感觉咱对以这个像讲 WSC 这款的团体，你保护选手，或者选手伫咧咱对棒球界会当有上好的这个表现，这才是同重要的嘛。这其实制度这无重要嘛，这嘛毋是袂使讲啥物，咱是啥物偷食步，我感觉无到遐去啦。其实上基本的，今日咱台湾都有这个需求，咱做的就是甲 WSC 这个主办单位申请，主办单位会使讲准还是无准，这个两款的做法。伊讲准，但是讲吼，你嘛是算讲有违反着这规定啊，罚钱。即我看这个就真简单，日本的教练嘛，其实嘛真客气啦，就讲其实阮伊讲因袂伤多嘛，就讲啊，当然我是希望你也是倒手，你换倒手，安尼袂造成阮较伤多困扰安尼啦。但我说，我讲这真明显啦，我讲可能这嘛是淡薄仔讲媒体哦，要写故事哦，要甲小可甲炒作一个戏剧化啦，嘿啦。但是我头你讲一个衍生一个问题，大联盟的问题，就是讲我会当哦。这林玉明吼，先起来斗一粒啊，就落去。但是这安尼算一场吗？还是讲对，这就是算一场，安尼伊就无第三场然后出赛啊？我认为会互大联盟迄边来算一场哦。像我今仔要比赛，拢爱准备。对啊，我爱准备啊，我爱先当边仔牵啊。啊，你即摆我有去你牵啊，不管牵几粒啊，嘿，我做这个准备总是有去当着啊。那么我即摆。暗时牵一粒好啦，哦，我落来休困，明仔载嘛是爱去准备，爱去牵，这会影响嘞。所以安尼嘛无法度呢吼。我对大联盟来讲，可能伊家是听到消息讲啊，我的选手你连续2天甲派出场，后摆伊就心内一个印象讲，我后摆我歹放人啊，歹放人，伊袂想遐济啦。是啊，这国手兄。虽然吼，甚至讲咱今仔日一个深水区吼，就是讲咱台湾的野球吼，到底甲日本的野球，头拄仔方毅有略略讲过，讲咱今仔应该是会当插一个旗啊吼，叫 milestone， 讲咱已经慢慢接近啊。你会当描述讲，在人像这种棒球大国，因是安怎来布局，安怎来这个实力是安怎来看啊？咱通好用这一场比赛冠军，就来自满吗？还是讲无咯？啊，你继续自卑？你安怎想？我感觉吼，也对棒球较有了解吼。棒球比赛甲其他的比赛甲篮球，我是讲甲骹球较无共，就是讲吼，伊乐队啦吼，是你敢莫讲差非常多。乐队吼，我哪有赢的机会？譬如讲，咱甲日本吼，咱拍10场，咱就可赢1场。
加韩国，咱实在讲，咱的实力也是比韩国较歹啦。咱韩国可能有赢3场啊4场。我甲各位观众讲吼，咱为这个1998年开放这个职业球员以来，咱甲日本吼，除了这场冠军战，咱拢总有拍17场，拍16场还是17场啦吼，咱敢若摕到2胜尔，剩的拢是输啊。但是棒球这项运动，头拄有讲过，就是甲别人较无共。像日本这个国家有法度发强，就是讲因参与的人数非常的多。咱以高中吼，因这科技院就是咧高中的棒球队伍来讲，虽然最近吼，这个少子化吼，囡仔愈生愈少，但是伊今年甲子园因也是有3700-800队啊，咱台湾较几队尔。因这规个整个参与的人数吼，甲咱实在是袂比值。是至于我感觉台湾有一个最严重的问题，台湾你去甲看啦吼，95%，甚至于讲90，用要99的校园内底，伊拢袂互你囡仔耍棒球啊。伊会使耍棒球的，拢是可能有棒球队的，有棒球队的学校，伊的校园较要互你耍。你也看嘛。咱台湾的囡仔，伊无法度接触到棒球运动，甚至于讲咱自细汉到大汉，毋捌上过一场棒球课，有偌侪学生民众，伊对棒球无了解啊。其实即马台湾同大的危机是，足侪少年人，伊棒球规则毋捌呢。所以你讲台湾的国球，敢正的是棒球，大家总欢喜是因为赢球呢，毋是棒球这项运动，这是我个人的看法。这你有描写到讲日本人伊的高中这个阶层就3000几队吼，可惜咱看这比赛就知影，人伊有这个传统吼。除了咱讲啊，日本新世，日本精神之外，日本人是安怎看待这个运动？因为我看因这几年来，因咧全力咧发展着骹球，那骹球嘛真少哦。人伊若是注重某一个运动，因拢是安怎创的国球？应该是讲吼，即个咱讲金字塔啦吼，任何运动吼，因这金字塔就是即个基站啊吼，基站第一个就讲伊爱独台嘛，咱俗语咧讲树头徛好在，毋惊树尾做风台嘛。你基站参与的人愈多愈多愈看你到尾精英就慢慢出来嘛。咱即马毋是像共产国家，古早共产国家因种威权的体制，伊是可能为囡仔就差不多细汉也是国小伊就开始扣，扣就那集中训练，但是这伫现代民主国家，这是无可能的代志嘛。所以咱就是爱不管任何运动啦，你讲因骹球运动啦甚至于讲包括日本的即马篮球嘛发展做好个啊，因同重要就是讲强调即个大家民众的参与，学生的参与，只要人多我感觉大家就我感觉精英就慢慢出现啦，大家。看球主要大家对这个运动的认捌，伊自细汉开始参与这个运动嘛，伊对这个运动有感情嘛，所以会去看嘛。我毋知讲大家有去注意到，即马目前啦，台湾高中咱的高中的通关的乌百旗也好，茶队啊咱讲这个学生联盟的茶队啊，冠亚军，你去甲看，迄个是有够可怜的，迄观众席拢坐袂满啊。有当甚至于讲嫌1000人都无够啊！你去看高戏院，只要拍入去，会使讲逐场拢是满的啊！怎啊逐场满？因为民众了解这个运动，对这个运动有感情。这是我感觉讲，这是日本人的做法。想要一个问题国手我甲你问，你讲的种爱全民运动，爱有运动人口，但是大家我会记咱。在座几位咱若见摆有赛事，咱就来。咱就讲哇，咱这个全民爱有运动人口，篮球也爱，骹球也爱，棒球也爱。咱台湾哪有遐济人？是要安怎铺排这个先后优先顺序，还是讲无啦，顺其自然啦？这要安怎用？我认为毋是讲台湾有遐济人啦有足侪国家棒球强国其实伊人口也袂比咱较侪啦，其实台湾2300人口人算袂少啊啦，
哦，咱讲以比例来讲，你讲咱迄个本可能咱的5倍嘛，但是咱的运动人口，咱各项运动的参与感是因的1/5，无嘛？我认为台湾其实这个运动上大的问题是咱的教育体制嘛，因为咱的教育体制咱上侪课啊嘛，囡仔学生囡仔规工拢在读册，吼，拢做下课的，因哪有时间通运动？对啊，你也看讲，人美国也好，还是讲日本也好，因一定到一个时间，伊就下课，就是去从事各种运动嘛。啊，咱话讲到，倒一个囡仔无爱运动的，大家嘛爱啊，大家嘛感觉有当算是做幸福的代志啊。但是咱的教育体制就是安尼啊，甚至于讲莫讲教育体制，我头前有讲到嘛，咱的教育环境嘛无稳准啊。你讲我今仔日我要伫学校来从事一个运动，你拢会去受到阻碍啊。是，好啊！这连线到这吼，刷来咱转来到现场。蒋先生，延续他说这个问题，你认为讲无啦？这台湾吼资源要投入吼，就看各项的这个棒球协会也好，啊骹球协会，看因要安怎争取，啊各自去争取就好，顺其自然，敢是安尼？我感觉其实各有足大的改善空间啦。拄则黄生，我甲伊讲啊真好，就是讲咱台湾参与的人口较想也介少啦。哦，咱来比较多米尼加好啊，因的人口较台湾的一半咧。但是每年因去咧拍大联盟的人数是超过100人的。哦啊，为什么因遐尼勇？因为因参与的人侪啊。哦，而且大联盟拢去因国家设置即个棒球学校。哦，所以因的基础拍了在嘛，参与的人多，当然因的人才就多啦。所以，蒋先生，你的意思是讲，啊，无咱就应该爱来甲大联盟直接来发展，讲无你来，哦，阮遮互你所在，互你会当来办学校，啊，资源国家来投资，啊，民间的企业来投资，教堂来安尼发展。我感觉无一定爱找因啦。哦，找大联盟，因为这还阁早。我第一步是，咱来甲即个棒球整个规模甲用较大的。啊，但是这就是我头仔讲的嘛，就是讲啊，那骹球协会就讲无咯，这个场所是我要用的啊，你爱互我用啊，啊，这是要安怎破？我感觉这是全民来投入啦，哦，除了政府啦，哦，像拄仔主持人讲的，一寡大企业，我感觉嘛会当加参与过啊，哦，民间啊。哦，至少互咱的会当拍球的场所较侪，互较侪人会当去拍球的资源，即个实际参与棒球的人口较会增加。我讲的实际参与棒球的人口是讲真正有咧拍球的，毋是讲干那看安尼啦。上无要球迷爱看的，看的捌规则啊。真的，即摆少年囡仔有人规则都看无啊。若有咧医就知啦，啊就无咧医啊，干那看。对，因为无所在通。哦，像黄生讲的，我要牵一下球的，找无所在通牵啊。你去校的运动场，伊讲这边不能打棒球，我就甲伊赶出去安尼嘛。咱算来黄教练吼，你即马手头还阁几支球队咧教？即马我无伫咧教球，但是我去日本做客座教练。好。啊，我是想要讲，刚刚在讲说，台湾的运动人口怎么提升？啊，其实不应该是各级来抢人。其实应该是什么？刚刚大家都说每日上课只到3点，可是他不是到3点大家就会去运动呢，不是这样的，是他们有很多，例如日本是规定孩子一定要选社团。我现在这个学校开篮球的、开棒球的、开什么的，你如果没选，反而他们会觉得你很奇怪，因为他们认为小孩应该要多动。那他们来教这些社团的，不一定他真的会打棒球，他就是体育老师。我之前去问，我觉得太好了，他们觉得我们有专任教练也很好玩，因为他们没有这件事情。他说他们是体育老师，就是各个他运动的会一些专长老师考进了以后，他4年在这边，然后学校这边是田径队，他就教田径；4年这边是篮球，他就教篮球。他可能没有教得很好，可是大家知道那个时间到就是要运动。那他们会强，是因为他们自己的爸爸妈妈都有运动选手的经历。所以，当他们决定这个学校要成立什么队的时候，这些爸爸妈妈里面谁打得最好的，就出来帮忙教，妈妈就出来协助。那换为我们台湾，我们怎么做？我觉得很简单啊。第一个，
我们政府其实当初有在推1校1专长，不够啊，只有1专长不够啊，对吧？我们其实现在1校1专长还不够。其实不是这样看，应该是要多开放社团。我不管他是不是校队，可是他要有很多运动社团。你现在在该说家长双薪啊，没办法带，那你为什么不多开运动社团？你是开放什么洗手班学习比较多嘛？因为孩子大家都上去安亲班啊，嘛，安静做比较好带嘛。其实运动社团反而其实劳心劳力耶。可是我觉得除了政府之外，就是我们有没有眼界是家长们要知道，下课学习了就去运动社团玩啊。政府也是广开，希望多开一些运动社团，因为他们一定是要出来做一个投钱的人。那再来很多运动选手下来，现在台湾有很多自己开运动教学、科学营队的，其实已经有人会去找这些选手来去学习。哦，所以即马风气已经开渐渐的开啊，只是说怎么修。上后要这一塌就是政府爱改这个制度，好好教育爱改这个制度。可以去多加一些东西，而不是就只有当初的1校1专长。我觉得可以去想这件事。洪毅，你安怎看？其实我感觉讲，即届咱棒球队这12强摕到世界的冠军这件代志，会当讲是一个真好的开始啦。譬如讲，我感觉讲，咱讲棒球是咱的国球，咱来讲啊，咱台湾的这个国球到底是棒球还是野球？其实台湾人爱看棒球的人就多，但是我感觉讲棒球咱真正伫咱台湾人的这个文化内底嘛，我感觉可能无一定啦。譬如我举一个例啦，咱讲台湾是一个海洋的国家嘛，对，岛国，对啦。但是台湾人敢亲水，无亲水，毋是咱的文化。受水无一定哦。因为拢会人讲啊，水危险啦，海洋危险啦，山嘛危险，啥物拢危险。其实棒球嘛是共款的啊。咱台湾人的这个家长，敢真正最支持咱的囡仔去耍棒球的。头拄咱先摆拢讲着，讲。咱台湾要找到会当拍棒球的场地足困难的，啊是讲摕一个手套，想要去一个这学校的这个运动场牵一个，就差不多这个保全，还是讲咱的这个主任，学校的主任，随着跳出来讲这危险，这可能会拍物件。啊，也是讲咱以前吼，咱以前我伊去伫这个节目嘛讲过这个故事，讲以前咱学生时代，也是早手套去学校，拢要走互老师用，因为可能去用收去，讲哦这危险。啊，所以我是感觉讲吼，伫咧政府的方面，我希望讲咱可能咱伫咧未来咱的都市计划内底，会当讲规定一定爱保存几趴至几趴爱做运动的使用咱的土地。啊，伫咧即个学校的部分，我希望讲会当讲，莫讲支持，莫扭后骹就袂歹啊啦。哦，莫共动啦。我感觉讲即马对棒球即个运动，伫咧即个教育制度内底，会感觉讲定定风度，你感觉会出来讲，因无希望你去做这件代志，甲造成伊的困扰。第三，家长的部分，因为我家己嘛一个囡仔嘛，我感觉讲，囡仔人吼，头拄啊，这个教练嘛有讲着，其实伫咧国外吼，因拢感觉讲，你去爱动啦，你规工坐喺教室内底，坐喺你这个书桌头顶哦，逐工读册，这是无正常的。囡仔就是爱去外口走，就是爱运动。所以我感觉讲，家长家己的这个心想法要改变，想法要改变啦！你莫啥物拢怪政府，政府有伊的这个责任，这无毋对。但是我感觉讲，台湾的这个咱家己家长吼，家己你的头脑嘛要改啦，莫想讲哇，我头爱讲这个棒球敢有伫咧咱的文化内底。我感觉第一步啦，要互棒球入来咱的文化内底，第一步就是讲，咱囡仔，你的囡仔也是对棒球有兴趣的时阵，你莫第一句话甲问讲，啊，你是要做职业的球员吼？你不爱读册啊？吼，是毋是？我感觉讲，咱第一步就是互囡仔讲，伊对棒球有兴趣，所以我感觉希望讲以后吼，咱台湾人莫讲着讲，这棒球是咱的文化，咱要讲即句话是咱的国球，要讲即句话爱真正做会到啦。上无爱讲即句话的人，一礼拜要有5点钟要去牵球，你莫讲别人啊，做这个标准哦。想要一个问题，请三位吼。来回答者，即马得冠军啊啦，刷来面对就是经典赛啦。经典赛明年2月份啊、3月份就初赛啊。钟姐，你安怎看？我感觉爱好好啊准备啦，因为伊即个经典赛哦，各国的选手伊对即个资格上是真放松啦。无像即摆讲，我若是
40名内面的先发内面，你都袂当来参加嘛？大联盟。伊无即个限制哦，而且各国我无一定爱公民哦，阮祖先啥物人是即国的人，我就当代表这个国家参加。那么即届咱有对着南非甲西班牙嘛吼，我感觉爱注意西班牙哦。你也想啦，西班牙啥无代无志组一队来拍足球赛，这啥物人咧舞的？这美国人调的。应该是美国啊，无毋对啦。啊，伊甲你舞这一定会叫，那美国的西班牙人就坐啊。哦，可能会晓讲西班牙语的，拢会当来参加。嘿，所以真正。所以因讲的若是有西班牙的血统，伊就当来参加。嘿，我感觉是安尼啊，所以真正爱小心。哇，这个硬斗的，很教练。哎呀，今嘛这次12强，其实各界会来的选手，有时候就像教练讲，40人以内的名单就不行嘛，所以郑宗哲为什么不能来？就一样啊。那除了我们只有一个，他们更多嘛。所以相信那个整个比赛起来的那个强力感跟这次会完全不一样。我们当然这次打得很好，可是我们要面对更高层的境界的，像大谷翔平会来，是不是呢？啊，你要什么策略，选手要怎么练，不是只有资源丢进来就好。我相信这个部分一定要就是高兴一天就好，现在赶快面对，要去准备了。哦，但是到时阵，洪毅，我刚才想到大谷翔平要来，我你咧，啊，咪一个人对付一个人对付2个人就好啊。其实这个经典赛吼，因为这是这个MLB 家己主办的啦，所以伊对讲伊的球员。明星球员会当来参加，伊可能会较支持，所以伫咧迄个经典赛，定定拢会当看到种真出名的即个名称啦。啊，当然吼，咱台湾即届摕到12强的世界冠军，大家毋知有注意到，伫咧网络顶真侪人咧讲，小黑奥塔尼伊家己的，伊伫咧伊的迄个 Instagram 头顶，又甲咱恭喜，又恭喜讲恭喜台湾摕到12强的冠军。啊，这代表啥物意义咧？代表讲对小黑奥塔尼来讲，我注意到你啊。点香做记号，点香做记号啦。所以这个叫做，不是恭喜啊，你这不是恭喜啊，你当然，伊这我相信是真心恭喜啊。但是对于这款世界上厉害的球员，伊本身是日本的球员嘛，伊一定知影讲，好，我知影讲你即届伫咧12强，恁台湾甲阮拍败啊。哎，刷来经典赛，拜托恁台湾资格赛一定爱过，对无？你爱拍入去这个初赛，啊，互阮看在日本。我再一次啊，甲你咱对一摆，即摆我上强的球员拢要出来，所以我感觉这对台湾来讲，其实即摆的金牌，当然他教练讲的欢喜一天就好啊，然后这是一个开始啦，啊，当然这叫做甜蜜的负荷啊，咱台湾即摆世界出名啊，对无？你莫个讲哦，以前啥物台湾唔大家拢想过你是啥物台湾是泰国，唔知啊 ，Chinese Taipei 是啥，我唔知，即摆大家拢知影，唔管你叫啥物名，你即摆是世界12强内底你是第1强。对不？你唔是第12强，你是第1强，所以大家拢注意到你啊。所以我刚才好好准备啦，当然我刚才即摆我头拄开始来拍蚯蚓。对，这块啊，小可研究的，看做更较强的蚯蚓会当用无咧。但我刚才即摆好的开始方向嘛正确，啊，刷来就看讲咱政府安怎支持，咱这个主办的应该是即咱家己的职棒，吼啊安怎来准备啦。是除了这个。球员的准备以外，职业的棒球手敢有通啊，过来充实，还是讲就这队就好啊？个蒋先生，我感觉到时嘛是爱变看，因为这届咱组队有一点做好，就是尊重选手的意愿，吼愿意参加的较来，啊个就是健康啦。嘿，所以规个月啊，当然。爱看伊个，爱看一寡状况，吼，看即个比较。心理上啊，讲我人拢那大明星，啊，咱就拢爱设一个大明星伫内面。但是即届咱就是客家的少年啊，拍冠军的啊，吼，所以我感觉其实因真正介无简单啊。黄教练，你的想法呢？其实这一次大家如果有看一些报道，吼，你去看那个龙猫教练，其实他怎么挑这些人，他是看数据的。那人家也在讲啊，不然那个为什么魏全龙3垒手没有选？大家在想啊，谁遗珠之憾？因为在他心里，他今天要打这个球赛，他需要谁？他除了问意愿之外，说那我这个位置要排谁？你看那个游击手、2垒手这次的表现这么的精彩，那个平常的默契，那不可能是到那边才变这样的。这些东西都要考量。
可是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选手的健康。我今天投得很好，我有没有可回来的时候开始不舒服？潘杰改一个扑垒，这边就受伤。有没有哪一些选手其实有累积的伤害？那跟他们之后的准备，我觉得这些部分全部都在考量的因素里面。那我们还是相信他们，也是当然也是继续支持他们。是不是要去学个手印？这就，但是我想吼，生事在人啦吼，还是爱看讲咱安怎来准备，啊有明星的球员当然是好，但是会当整个团队啊，这棒球毕竟是拍团队的吼，咱来祝福这个台湾队吼，明年初赛啊西班牙爱较注意吼。